如果你想把音乐切得自然流畅，有3个要素一定要注意：波谷、音效和动作。还是我在杭州的这个 vlog 作品拿出来给大家举例子。我在前面一系列杭州新老对比剪辑之后呢，用我吃美食的这么一个镜头作为这一段落的结束。我们先看一下。2024年的最后一天，我骑行在杭州的钱塘江边。我们在平常剪辑 vlog 的时候啊，如果你不想一首音乐干到底，你可以把中间的音乐切断，来制造一些节奏和停顿。那我们看看我在这个地方切断音乐做了哪3件事情。一个就是尽量在音乐的重音之后的波谷处先把它剪断，比如这里我就在这个音乐的重音之后把它剪断了。第二个呢，一定要记住安排一个音效，我们可以在剪断音乐的部分呢加一个上升的音效啊，这样上升的音效呢就会让卡段更加自然舒服。上升音效呢，你可以在自己的音效库里面选一个适合短片感觉的即可。最后一个关键点也是最关键的，就是画面的内容，你要尽可能的让你画面的内容有能够让音乐切断的动作。比如我平时在旅拍的时候呢，就喜欢拍一些开关电器的画面，比如这里我就拍了我在小摊上把别人的音响关掉的这么一个画面，在这里呢就刚好用作切断音乐的画面。切断音乐之后，那后面的镜头呢也可以用自己出镜说话的画面来引导音乐再次响起。2024年的最后一天，我骑行在杭州的钱塘江边。好了，从这个例子呢，我们不难看出，波谷、音效还有画面动作3者合一呢，就可以把一首 vlog 里面的音乐很自然流畅的把它切断，用它来制造一个 vlog 的剪辑节奏啊，制造一些停顿和变化，是非常有用的剪辑技巧。假期就要来了，赶紧拾起来。